起黄龄这个名字，你第一时间会想到什么呢？小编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她的声音，凡是被她唱过的歌都透着一股骚气。不信的话，下面就一起来听一听吧。这首血洗全网的80亿神曲《大风吹》可是受到很多歌手的追捧，这不，有着转音歌姬之称的黄龄就对她下手了。浴室里唱起这首《大风吹》，妖娆魅惑的嗓音开口太撩人，还没听完就已经站不住了。这样在大风吹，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進我心裏，那段痛，那段悲，任暴雨沖起，風中唏噓。當初的你，彷彿是天注定。這樣在大風吹，大風吹，一直吹，漆黑中失去那無淚，那淚水。這樣那往事風中風雨。當初的你，曾記得我的那個誰？黄龄的唱功是毋庸置疑的，她的咬字唱腔非常適合唱古風歌曲。一首《牵絲戲》在黃齡的演唱下別有風情，她那勾人的嗓音就像是在勾魂奪魄。不少網友表示，黃齡的聲音不加馬賽克，確定能聽。蘭花之年，紅塵似水，暗箭無妨，唯恐相思味。長別久悲不長悲，勾魂攝魄心成灰。萬水記得誰？最好的年歲。在閃過的樂隊一期節目中，黃齡、張楚、尚雯婕合作一首《紅色高跟鞋》。尚雯婕的法語演唱非常加分，但是當黃齡那撩人的嗓音一出，像是在醉倒溫柔鄉一般，台下楊丞琳秒變迷妹之呼，好好聽。該怎麼去形容你最貼切？好好聽哦。比較才算特別，對你的感覺強烈，卻又不太了解。只憑直覺讓你像我在最滋味的舒服，卻又像風中的付出，承受上散發的像水味，像愛不釋手。今天的節目到這裡就要結束了，喜歡的觀眾朋友們可以點點關注，我們下期不見不散。